美国不会试图扼杀中国的成长，也不会企图称霸或羞辱中国。战争部长那么软啊？嚯！我当初也看到这几句话的时候，我吓了一跳。可能吗？我第一个问题是说可能吗？因为你要晓得啊，美国很有意思啊。美国这个历任的总统啊，对于两岸关系都有不同的说法。但是你看，美国从它的智库开始，到它的国会，到它的政府这些主要的机构啊，对台湾好像对两岸都一直没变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上、词藻上的一些修饰，是不是代表它真正会变？因为我最常看的就是美国五角大厦在美国国会做的报告。我看那个报告，我觉得会更正确。但是正确表达两个讯息很有意思啊。第一个，美国五角大厦把对台湾的军售，其实当作是美国军工复合体，要求美国建军的最好的一个理由，也就是帮美国军工复合体去争取生意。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什么？一直都在讲说，美国必须还是要持续能够在各个方方面面能够压制中国的军事力量，也认为说中国大陆的军事力量的强大，对美国来讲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威胁，所以对中国大陆从来没有把它定位从 adversary 变成 friend 或者变成 alliance， 这个都没有哈，所以我认为这个基本上美国并没有变。那美国当然五角大厦到国会报告一定是要预算要钱的嘛，那不讲的危机大一点的，我看那个报告很有意思啊，其中还有一个亚洲人，大概也是华裔的美国人，在里面报告说的结结巴巴的，支支吾吾的念一个稿子都念得不是很顺啊，那里面讲的什么意思？还是美国军事必须要强大嘛，必须要增加美国的军事预算嘛，但他并没有说把中国大陆变成不是一个威胁，反而把中国大陆持续当成一个最大的威胁，尤其在亚洲。但是美国很多的政策，你可以看到 ，Rubio 在讲这些话的意思啊，其实是帮 Trump 在铺往中国的这条路啊，是变成一个康庄大道。其实大家也都知道，前一阵子美国白宫尤其 Trump 已经交代下面的所有的部会首长、所有的相关官员讲话，对中国要客气不可以有任何的冒犯，对不对？对。为什么？此一时彼一时啊，在这个时候 Trump 要去了，一定要大单子嘛，没有大单子怎么证明他成功嘛？一定要大单子。等到大单子拿到之后呢，回头再改变也不困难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第一个，美国国会对中国大陆的态度没有改变，美国的五角大厦军事单位国防部对战争部对中国大陆的态度并没有改变。那至于说 Trump 总统可以前一分钟讲的话，后一分钟不算话。那所以我的看法只是说，这些都是静观其变你看他到最后怎么做了。那里面刚刚讲到一个 Bassent 跟那个何立峰的会谈，我觉得最主要还是关税的问题，是经济贸易的问题了。是那为什么会要这样谈？其实还有一个原因啦，因为加拿大最近打了美国一个大巴掌，对于美国对于加拿大要恢复过去的那种自由贸易的关系啊，加拿大是 say 了一个 big no 所以对美国来讲伤害很大，在这边要补一下。这个川普会不会接到大单哦？不知道，但是中国接到了一个大单哦，什么呢？就是中国跟他的铁哥们巴铁巴基斯坦。这个中国自从2015年的11月开始，推动这个习近平国防与军队的改革叫全面深化国防与军队的改革以来超过10年，中国的军工的企业还有军工技术越来越令人刮目相看我们姑且不谈最近的这个委内瑞拉或者是伊朗，但是在去年巴基斯坦跟印度交锋的时候，就看到了这个把印度买的这个法国制造的这个阵风这个飞机压着打等于是中国大陆的预警加上这个电战加上空中指挥，可以让他自己外销的
军品啊发挥到这个战力，是我们第一次看到。我想请问舰长，这个现在要卖8艘潜舰呢，这个而且是4艘是要在地去制造，中国现在怎么这样子，怎么往外扩张？中国把他自己的军事的能量，因为他也有军工企业。是，其实军工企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外交的项目，就是你跟很多国家往来哦，你是靠军工的这种军售建立双方的关系。我记得我曾经听过一个长官还在位的长官，很高阶的哦，他有一次闲聊时跟我讲，他说台湾跟美国如果把军售拿掉，整个都拿掉，我们从头到尾都没有军售。两国要谈什么事情，大概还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谈的。你说要谈什么？军售占了很大一部分，所以你如何利用军售去扩展你的这种国际交往，其实是每个国家在思考的。那中国大陆从最近开始都在想到做这些事情。去年的这个叫做巴基斯坦跟印度的战争哦，那是2个不同档次的，你知道？那当时好像是5-0，好像是这个样子。我跟你讲，如果他们不停战哦，如果印度不回去哦，继续打下去哦，可能是70-3、60-2，因为这2个是不同的时代，你就没有办法打，你看的也看不远，打也打不远，这是一个。那第二个，大家去看一下哦，中国大陆的这个原级的潜舰外销型哦，它现在卖的除了这个巴基斯坦的8艘之外，它还有个德国的3艘。德国的3艘，因为它后来有个 MTU 的主机是这个。泰国的3艘，主机是德国的，德国说你怎么能可以把我的东西卖给别人？那德国拒绝给他 MTU 主机，所以泰国那3艘起了一段争执，就是说那我不要了。那到了今天，好像还有1艘，最后又因为中国大陆也有自己的主机哦，它也自己生产，但是就是因为你换了一个主机，它不要，这是一个。那3艘卖多少钱，你知道吗？它的性能是比我们要好很多的。而且我们一直在说潜舰有个叫 AIP 啊，就是独立的气密的系统，可以让它的潜伏时间从原来的好比说4-5天变成2-3个礼拜，在水下这个传统潜舰差异很大。有这个叫做气密的这个系统哦，原级的，它的性能、外观通通是也属于世界一流的。它一艘卖100亿，就是120亿给泰国的。那我这次看了这个。巴基斯坦的8艘，它是2015年习近平到巴基斯坦访问的时候，承诺的。然后那是4月他承诺的拍板，然后7月他们就签了约了。到现在大概是10年，它的前4艘是在中国建造，后4艘是寄转到这个巴基斯坦建造。所以这个有一个叫寄转的费用，而且你要去扶植巴基斯坦设立这个工厂，这也是一笔很大的费用哦，不只是买而已。那这样子的钱，大概一艘是3.5亿到5亿美金，因为我们看不到很详细的数字，大约也是100亿一艘。你们知不知道我们海坤多少钱？我们海坤530亿。如果我们拿着530亿跟中国大陆去买原级的，性能远比我们现在这个要好，又有 AIP 系统。价格是它1/5，那还只是单独去买而已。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中国大陆的军工的企业真的是，只要跟他买，大约都是袖钩短袜。我这个台语不知道讲袖钩短袜，袖钩短袜，袖钩短袜，一直都有这个。他买什么东西都是，他在全世界卖这个柴油潜舰是一个很不错的等级的，100亿左右台币一艘。即使扶植巴基斯坦去，自己让他建立。价格也没有加到一个不合理的数字，不妨你们去看一看，这个德国扶植韩国去建立它的自制潜舰能力，它从头到尾付了多少钱？那是一个天文数字。可是巴基斯坦真的是一个很叫做 CP 值非常高的一个价格。那这就是证明中国的实力其实在增长。一个国家其实想要扩展它的国际影响力，最大的一个。就是军火，为什么？军火是一个国家的安全。如果某一个国家的安全必须要靠你哦，就好比说台湾、韩国、日本，很大一部分安全是靠美国啊，所以他们敢不敢不听话？你知道，那就是它一个关键。那中国大陆现在也在升高它装备越来越好，价格也便宜，
它也在升高它的国际影响力。透过这个是最容易达成的。那印度洋在不久的未来就多了8艘潜舰在底下活动啊，潜舰天然的最好啊，潜舰是天然的隐形战力。播报新闻是我的日常，必须时刻保持妆容和皮肤的最佳状态。当来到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也是 KS 逆时奇迹帮助我轻松驾驭，闪闪发光。KS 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多达5种 EGF 6大冻龄关键成分，保湿效果让我非常满意，小细纹也不再困扰我。我就是我自己的最佳女主角 ，KS 让我从容自信、光彩动人。我是我人生中的大女主，我的最爱我做主。KS 逆时奇迹系列热卖中，下单请上快点购。透过中天新闻网 App 下单立减50，或输入 CTI 推荐码有额外折扣。